诸葛亮从来不问刘备为什么我们的箭那么少，关羽从来不问刘备为什么我们的士兵那么少，张飞从来不问刘备兵临城下该怎么办。于是就有了草船借箭，有了过五关斩六将，有了锯断水桥吓退曹兵。赵子龙接到进攻命令的时候手上只有20个兵，收获成果的时候已经攻下了10座城池，多了2万兵，增加了3000匹马。军令只是写着攻下城池，如若万事俱备，你的价值何在呢？孙悟空是在取经的路上碰到的，猪八戒也是在取经的路上碰到的，沙和尚是在取经的路上碰到的，白龙马也是在取经的路上碰到的。所以要碰到的可以和你一路同行的人，你必须先上路，而不是说我有了同行者我才上路，是因为你在路上才会有同行的人。关注我，做个智慧的明白人。